台东县政府为了将创意生活落实在日常生活当中，特别举办一场全国性的原住民文创设计竞赛。县长黄建廷表示，原住民是台湾独特而且很丰富的重要资产，透过竞赛要带动原住民的特色产业。做铺满没有错，没有错。县长黄建廷手中拿着刚从 3D 列印机所设计出来的山猪铺满，来为这次原住民文创设计竞赛来代言。为了将创意生活落实在日常生活面上，黄建廷表示，这次竞赛的目的主要是为了推广原住民的文化创意产业。那今天我们办理这个全国第一次的原住民文创的这个竞赛，文创商品的这个竞赛，那也是期待透过这样的一个比赛。我们把丰富的原住民文化的这些元素，怎么样将来更落实的成为商品化的一些题材？那如果我想，如果我们努力认真的办，说不定将来这个就成为台湾文创的领导的这个品牌，这至少是我们的希望。文创的这个产品，根本讲白了就是可以商品化，而可以被使用在日常生活当中。那这一点其实很重要。你买的是你做的东西是让人家摆在那个柜子上面做那个装饰用的，跟你是给每一个消费者每天穿着出去的，带着出去的。那当然差别很大。黄建廷更期待参赛者能够运用原乡部落的自然素材，以资源再利用为出发点，并透过设计将原民工艺文化结合现代生活，打造出令人惊艳的作品。我们原住民，还有就是从15岁以上就可以报名嘛，就是原住民可以把自己的传统的文化跟就是现实生活中会用到的一些东西结合，然后把它推广出去。我觉得这个比赛是很好。跟我们兰屿的一些比较传统的图腾或者是飞鱼这些来结合，这样，然后可能再结合一些关于传统文化故事里面的东西。透过这次的竞赛，能够挖掘出更多原民文创设计的人才，打造出特有的原民特色商品。记者蔡承翰，台东市报道。